你好，麦当劳会员吗？没有。主要点什么？6块麦克鸡快餐。配薯条跟可乐吗？对，然后我饮料要无糖绿茶，好，冰的。薯条绿茶还要什么餐点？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麻烦确认荧幕上的餐点正确来下口窗口，谢谢。对，不用番茄酱。不用番茄酱，也不用糖醋酱，谢谢。138有载具吗？载具。谢谢。可以给我2包胡椒粉吗？不好意思，可以给我2包胡椒粉吗？这个不用，谢谢。
谢。好，谢谢。